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由咪咕视频为您带来的2021到22赛季的中国女子排球超级联赛。那今天是第十个比赛日了，进行的是第一阶段的最后一轮比赛。本场比赛的对阵双方是河北女排和山东女排。那今天已经是第一阶段的最后一天了。在刚才结束的比赛中，是由天津女排3-0拿下了比赛。经过前六轮的比赛啊，在这一轮，包括刚刚结束的那场比赛，已经有三支队伍结束了第一阶段的比赛，分别是天津队、广东队以及云南队。那我们来看一下目前的一个积分情况。排在第一的是天津女排，六场全胜拿到了18分的积分，也是全拿。排在第二的是广东女排，5胜1负，拿到了14分的积分。目前排在第三的是山东队，排在第四的是浙江女排，排在第五的是云南女排，第六是四川，最后是河北。现在介绍的是裁判员。那本场比赛的是河北女排和山东女排，其实双方的实力还是比较悬殊的。河北女排目前是在本次联赛中没有取得过胜利。那山东女排在前两轮经历了两连败之后，又是取得了3连胜，现在是3胜2负。我们来看一下双方的首发阵容。首先看到的是山东女排。河北队2号张新月，3号左子涵，4号高征，6号刘森，7号赵可欣，10号卞文学，自由防守队员5号孟婉婷，主教练。首先看到是山东女排，山东女排这边主攻线上是车文涵，搭配的是谢胜炎，副攻线上是杨涵玉，搭配王文涵，二传是蔡雅倩，接应是孙杰，自由防守队员是宋新瑜。那河北这边呢，主攻线上是左子凡，搭配的是高征，二传位置上是张馨月，副攻位置上是赵可欣和卞敏璇，自由人是孟婉婷，接应队员是刘星。这是双方的首发阵容。那山东队也是在对阵河北队换上了一些新的球员。首先由河北这边来发球，上来是直接发球失误了。那河北女排在目前没有取胜的情况下，在这场比赛也是要放手一搏啊，尽全力去冲击山东女排。一传顶住，这个被蓝辉保护起来，送了个探头啊，直接打死，打手出界。今天两边的网口上啊，山东女排这边其实是占优势的，破掉了一传，给到左子凡，想切一条大斜线啊，打到界外了。
刚才也说网口上啊，河北这边是不占优势的，左子凡的身高只有180，而山东女排的球员的身高条件啊，在国内的球队啊都是不错的。发前排主攻，转给接应，有效撑起，这个球是过渡了一下，一个轻吊，最后是二号位的接应，直线打中，来自六号刘鑫。孙杰的腰线被防起，打中线啊，打在界外了。河北这边上来，他们的防守状态还是不错的，但是一传状态不是特别好。半到位，陈文涵在四号位的强攻，一个炸手，孙杰来到后排，现在是山东女排的前排两点攻，一传是不理想，左子凡，有效撑起了，再一次的进攻机会，给到接应的手上，很顽强的把球防起来，这边是没有接应上啊，又是个轻吊，复攻是没有配好，给到左子凡的手上，打手变线，从篮网手的中间是漏了过来啊，刚才这个球其实在多回合球中啊，两边都非常乱了，其实已经。河北这边也是有一次机会没有把握住，又是送失误了。河北女排这边也是想要在发球上做文章啊，去冲击山东女排的一传。那其实山东队作为一支打整体的队伍啊，他们的战术体系其实也是比较完备的，如果一传到位的情况下，他们的多点齐飞也是给河北队造成了困扰，所以在发球上还是要去冲击他们。左子凡打了一条腰线，最终是谢胜炎腰线打中，自由人去保护了一下，后排主攻接一传还是要积极一点，还是想发这条线，下网了。又是发球失误了，看这三个发球失误啊，其实都是在追后区，应该是想要促使山东这边一传的半到位，但是都发出了底线，杨涵越来发球，一传不错，
这个后腕是被防起，差一点机会是没有抓住啊。这个反击是打出底线了。河北这边是要请求挑战打手。今天两边的一个两边队伍的战术体系啊，差别还是比较大的。河北这边其实作为联赛不那么强的一支队伍啊，其实队内也没有特别强的进攻点，他们的小球也比较粗糙，那其实就是要减少自身的一个失误啊，争取的去冲击对手。球是没有打到手，那山东这边就是打整体了，打战术。因为山东这边其实也是没有那种完全有实力的球星啊。发前区，这机会过渡板啊，探头，王文涵准备非常充分啊。河北这边的小球是粗糙了一些，山东队给我们的印象一直都是他的副攻啊非常高大，但是从上赛季一直到现在啊，感觉他们的二传跟副攻的节奏点一直都没有踩在点上。给副攻了，配了一个背飞。王文涵还是到位的，积极去跟副攻配合。河北是请求了暂停。山东女排今天的这支阵容啊，副攻确实要承担更大的任务了，因为之前在边攻上他们有杜青青，有宋美丽，有钱静文，那现在他们的三大边攻都在场下替补，那副攻确实承担就多了。之前这些主力球员在场上的时候啊，他们的边攻打得非常积极啊，也是积极的转移到后排来打后攻会比较多。还是由杨涵玉来发球，现在的比分是11-4，领先7分。腰线被防起了，还是打匕首线啊，好防守，过渡一般。多回合还是想要拐直线，最后打到界外了。河北这边主攻位置上的左子凡和高征啊，身高一个180一个181，面对山东的高篮网，他们打匕首线会比较多，那一旦不好拐的情况下，很容易就开炮出界了，破坏篮网自己保护起来了。再打一条大斜线了，我看他往球啊，被快是被拦了下来啊，自由人调给主攻，还是打到篮网手之后有一个变线，跟进保护的球员是没有把球接起来。那这段时间前排的主攻高征啊，下手还是比较果断，
小西先被房企送了个探头，机会，这个反击打得非常迅速啊！三号王文涵，一个近底快是打了一条回手线。那蔡雅倩目前在场上的组织进攻的头脑是比较清晰的，到位打快攻。机会没有把握住，时间差是晃了一下，打了个三位半高。那现在其实刚才山东队这边啊，孙杰在后排接应的时候啊是没有很多进攻机会的，在前排我们看一下，一个冲进短球，孙杰在四号位的强攻打中啊。一传太进网了，二传是抢了一下，这个复攻是没有打过去。山东这边一些网口的优势啊，跟的还是比较紧。一传还是有点冲网，二传也是靠网去抢了一下，给抢了一个四号位，这个大斜线是打到界外了。这样河北女排在连续的失误之后啊，请求暂停。比赛进行到现在啊，山东这边其实除了自己一些小球的失误之外啊，打的还是比较轻松的，因为河北这边的网口确实没有给他们造成太大的压力。暂停期间，河北这边主教练王斌也在说啊，下手还是要果断一点，在反击的过程中打得太保守了。那确实在作为一支比较弱的队伍的时候，在冲击强队的时候啊，下手还是得果断一点。这个是没有逾越山东的高篮网。这个直线拐得漂亮啊，也是在冲进的过程中是拐了一条直线，那这样拦网的队员其实还是比较难判断的。这是打了个加塞，其实是没有配好的，传的有点倒了，还是造成了一个拦网握果。打手变线，左子凡这个球打的是比较聪明的。河北到现在还是借助主攻在打了，我们看副攻和接应的基本上没有什么进攻机会了，那跟他们的一传确实关系也很大。杨涵玉是打了个背快，那这个球其实是没有完全发上力的，
杨涵玉在前排的牵制力还是比较强的。那虽然他的背后球比较少，就是跑得也比较别扭，但是他的身前球啊打得还是不错的。送了一个失误，那就让山东市率先来到20分。回首线是不是防了起来啊？过渡一板，杨玉的背后球是没有打死，又是向左倒，打了一条大斜线啊，打到界外了，传的也是比较靠外了，这个球给到左子凡也很难处理。追发两个人的结合部，两个人抢了一下接飞了。那刚才也是在这个点啊，自由人跟后排主攻的一个结合部。后二是有效撑起自己保护起来。这个球垫过网，这个探头是没有抓住啊。有人年轻球员在前排啊，经验有点不足。那杨涵也是在前排网口晃了一下，还是给到后二的直线，直接防过网了。左子凡腰线也是被防起，连续两个防守，也是回进一条腰线啊，也被防起了，多回合，最终是通过拦网抓住了这一分。这场比赛中，杨涵玉啊，也是全场的最高点啊，身高是达到198。那左子凡180的身高，面对198的拦网的时候啊，也是很难逾越的。哦，这个球是蔡雅倩拦下来的。连续给到后二，很顽强啊！这个球是垫到界外了。连续的几板后二啊，下手还是其实还是比较果断的，也很敢打。保护起来，最终是大斜线失误打出底线了。那第一局山东队很轻松的拿下，我们稍作休息，马上进入第二局的比赛。
好的，回到比赛，这里是由咪咕视频为您带来的2021-22赛季的中国女子排球超级联赛。那本场比赛的对阵双方是河北女排和山东女排，第一局是由山东女排25-11轻松拿下。来看第二局，上来也是山东女排发球失误。在上一局中啊，河北女排的一传是没有顶住，那导致的也是在进攻的组织上非常单一，简单依靠四号位这一点来打，那山东女排的拦防也是比较轻松。一个冲进短球，车文涵大截线强攻拿下这一分。又是发到了自由人跟四号高征的结合部。那在上一局啊，也是有两颗飞传的球啊，是发在两个人的结合部，两个人抢了一下或者让了一下，直接是失误了。那这已经是本场比赛第三颗了，还是发这个点，又是送了个探头，自己是接了起来，给到孙杰，有效撑起。一个圆网短平是被防了起来，陈文涵大斜线。山东这边反击的转移啊还是比较迅速的，二字直接过网了。球是直接落地了，还是发这一条线，但是这一次是落在了后区底线上。那发球找点还是比较准的。轻吊，跟吊是跟上了。陈文涵的腰线，自由人是没有防起来。那比赛到现在啊，其实河北这边在各个环节上啊都出现问题了。不仅是拦网对对面造成不了威胁，更重要的是一传顶不住，那直接导致的是进攻受阻，在各个环节都是全面落后于山东队。那刚才其实看他们的一传体系上啊，前排主攻左子凡啊作为队长，也是后撤去保护了一下一传，最终才是接起来形成了一次进攻，但是因为一传还是不够理想啊，造成自己这边的战术组织啊不够完备，那山东这边的拦防还是比较容易。那很快的就抓了一个反击，那所以还是首先要把一传给顶住。一传是不到位，自接自扣，左子凡。关键时刻，作为队长还是站出来了。左子凡其实，在上个赛季啊，在队内也算是发挥比较稳定的一位选手。那这个赛季作为队长出战啊，也是承担了更多的任务。陈文涵强攻炸手。
这个二次偷袭，山东是没有防起来，那这还是比较聪明的。破掉一传，孙杰打后二，一个过渡。这个二级线下球啊，手非常果断。高征，杨玉是打了一条顺手线，那看现在杨涵玉啊，在这个赛季的进攻啊线路上还是进步比较大的，因为之前的赛季啊他基本上都是顺手直接打，那这个赛季也是回手线顺手线，头脑比较清晰。腰线被防起了，转移到后二，孙杰二直线下球，那上一局啊其实孙杰这个点啊是没有拉出来的，那第二局开始也是在积极的调动他这一点。追发前排下车切击传的主攻，直接球接飞了，其实两队啊除了副攻和接应位置上的差距之外啊其实都是比较依靠主攻的队伍。转移到后排，陈文涵，那这也是本场比赛山东队第一次啊加入后三的战术，在之前他们的主力球员啊那一个阵容打的还是比较多的。刚才也说到双方的比较依靠主攻这一点，那就在于现在双方主攻的实力差距啊还是有的。又是高征的直线得手，在这场比赛中啊高征的直线也是他得分的一个有力手段。反击的快攻是被防了下来，这个浩尔的吊球是没有吊过网。后三是被拦下，自己保护起来，从拦网手中间是漏了过去，一个破坏型的拦网。谢胜言，那也是这个赛季山东这边加入的年轻球员，04年出生。发前区，反击给到四号位，下手比较果断，被防了起来，还是跳给四号位，过渡一板，高征这段时间的进攻还是打出来了，四号位的强攻得手。
约尔送了发球失误。那今天河北这边他们的自由人啊，一传状态也不是特别好，也成了山东这边发球的追发的对象了。一传也是不到位，自由人调一下，这个球调得太进网了，那已经被罩在手下了。在网口上，山东这边的统治力还是比较强的。发前区，掉在了空当上。那高正现在来到后排，他在前排的时候啊，全队也是依靠他这一个点啊。跑了一个交叉，这个球是被防起来了，还是给了高正啊，机会，腰线被防起了，这个球无功。这个吊球啊，头脑比较清晰的，而且角度找得很刁钻，这也是山东队的一个反轮。孙杰刚刚好啊，这个角度抓的，越过拦网手，是吊在了空当上。又是飞一传了。一传顶住，转移到二号位啊，这个球。那这个球是打飞了，看一下挑战的结果。那确实是打飞了，这个球没有打到手。这个球啊拉得比较平，那其实也是攻守跟二传的节奏没有踩对。那其实河北这边啊，接应被分配到的球啊已经很久没有给到了，那突然给到这一点啊，反应有点不过来。有效撑起，有轻吊，跟吊是跟上了。这个反击速度拉的还是比较快啊！二传手上有个加速，陈文涵打篮板手，打手出界。那其实他在拦网和进攻的转换速度上啊，还是比较快的，脚下步伐。一传不够理想，转移到后三，这个球直接接过网，一条斜线，
车文涵的强攻，这个快球节奏都没有踩对啊，保护起来，这个背后球拉得很快啊，那孙杰也是打了个背后的冲劲啊，速度拉得非常快，送了一个发球失误，河北这边也是发球失误了。山东这边是两点换三点，在前排换上杜青青，后排换上梅笑涵。给到后二，拦网后杨涵玉自己保护起来，这个球太扎网了，陈文涵是处理了一下，非常聪明啊，往拦网手上抹。那现在比分来到23-10，分差拉得比较大。那这一局，其实河北的机会也没有了，基本上。保护起来。这个球拉的是比较快啊，梅笑涵上场之后也是贯彻这个思路，到位打快，一个短平，杨涵玉下手非常果断，那这样拿到了第二局的局点。山东这边这球没有配好，反击的机会，远网短平，再次给到杨涵玉，也是在积极的配合他这一点啊。那第二局的比分是25-10，山东拿下了第二局，依旧是非常的轻松。我们待会儿来看第三局的比赛。
好的，回到比赛，这里是由咪咕视频为您带来的2021-22赛季的中国女子排球超级联赛。本场比赛的对阵双方是河北女排和山东女排。上来一个拦网，山东女排拿下第一分。那第三局，山东这边是换上了杜青青。左子凡在四号位的强攻打了一条中线。山东这边第三局啊，二传位置上依旧是梅笑涵。追发前排主攻，这晚这个球是接飞了。翻了一个二号位，这个球是没有打死，有效撑起，有点扎网处理了一下，转移到后三，防守起球，同样是打了个后三，打到篮网手之后变线落在了三米线内。这一分来自谢胜言。这个球性能不错，这个吊球很可惜啊，山东这边是没有防起来。第三局河北这边也是换了一名二传，现在二传位置上是十一号张萌，也是非常年轻，2002年出生的球员。破掉了一传，调整攻，过渡一条腰线，左子凡的二指线是被防了起来，再次给到车文涵，这个球打飞了。那这段时间山东这边的一传也出现了波动，那对于二传的战术组织上还是比较有难度。有效撑起，机会自己没有把握住，给到后二的杜青青。杜青青的进攻能力还是比较强的，也是曾经进入到了国家队的大名单中。左子凡的腰线，双方在网口争一下球。这个球其实已经很难了，杜青青自己站了出来，下手也是很果断，非常敢打呀。这个球难度也是比较大的。这个探头是没有打上力呀，但是碰巧是打在了空档上。发球送失误了。
后三有肖成杰，这球没有配上机会，中线又是被防起一个多回合，打手出界，还是高征。在这场比赛中啊，高征也是承担起了河北这边的很大的进攻任务，也是选择打山东二传这边的线路。又是发球送失误，追发前排主攻，反击给到四号位谢胜炎的强攻，打了一条斜线，这个平拉开的速度啊，那是比较快的，那抢点抢的也比较高。这个快球其实没有打伤力的，山东这边是把球防飞了。第三局上来啊，其实双方都有出现很低级的失误，这个球配得很勉强啊，那也是被对面复工直接给罩死。谢胜炎打了一条直线，作为零四年的小将啊，在场上非常敢打，那下手也是非常果断。顶后区转移到二号位，给到杜青青一个轻吊，这个球跟吊的队员脚步还是比较快的，但是反应的那一下等了一下是没有跟上。北飞是没有配上一个轻吊，杜青青的直线进攻被防起，也是回进一条直线机会，好防守，轻拍空当，这个球跟上了，杜青青打手变线，这个球是没有保护起来了。在多回合球上，双方其实组织的都没有特别清晰，但是最终是山东队抓住机会。这个贝菲是被盯死了，又是这个情况啊，本场比赛出现了很多次
河北这边主攻切大斜线，直接打到界外的情况。其实也是面对山东这边的高拦网啊，想打匕首的那条线。但是其实传球的角度啊，搭配上这个扣球想扣的那条线路，其实已经很难打了。带手腕那一下是没有把他球包下去，是直接打到界外了。那强行的去匕首啊，其实对于球员的考验还是比较大的。那在第一次暂停，比分现在是12-8，山东女排领先4分。这个球失误了。河北又是发球失误。今天很多次河北在追分啊，以及全面落后想要反超的时候，都是送失误。高征还是依靠他这一点啊，他这一点也算是今天队内比较稳定的一个点了。虽然也是有一些失误。问题其实就在于河北这边的下球点真的是太单一了。那除了主攻这个位置上，基本上其他位置都是不下分。有效撑起，转移到后三，这个球没有传好，连击了。一传又是出现波动了，一个清掉。那这个球其实山东这边自己没有抓住机会啊。第三局啊，河北这边打的还是比较顽强的。那相比于前两局啊，一传各方面也是有进步的。但是还是确实网口啊，打不过去，劣势太大了，在网口上。面对高来网是轻拍了一个空当。人打了个手法，车文涵一个碰指尖是落在了两个人结合部。车文涵来发球，
这个球其实也是没有发上力啊，打顺手线。落在了边线上。那刚才其实面对车万涵的发球轮啊，刚才他们接飞三颗也是找的那个点，依旧是找的很准。但是高征被自由人保护了一下，最终是度过这一轮。转移到后二，杜青青。山东这边两边拉开是比较快的呀，我们看河北这边复工基本上跟不上的。这个球被拦回，自己是顶到界外了。河北这边强行组织快攻啊，这边复工打不上力的话，那被山东看穿啊，被拦回的几率还是比较大的。发球直接得分，落在底线上。这样河北又是请求暂停。那现在比分来到19-13，山东女排这边领先6分。篮防什么的，这节奏都比前两局要好，对吧？但这口气儿千万别松了，打球还得要狠啊！打个一攻。那山东女排如果能够赢下这一轮的话，他们将稳居小组第三的一个位置。那河北女排不能取胜，也就是6场全负了，也是没有能够拿到积分。在之后的第二阶段，我们也将根据第一阶段的一个排名进行再分组，再进行组内的单循环，最终在第二阶段是决定出8强。传得太扎网了，只能一个轻吊处理过渡一下，转移到后二，防起了，再给到高征，谢胜言，四号位强攻得手。发前驱也是没有人跟上去啊，杨涵玉也是在落后区的那颗直接得分之后改变了一下自己发球的点啊，看对面接发球的队员都比较压后，发了一颗前驱，还是发前驱，这条小斜线切的是比较漂亮的。四号高征，这个后三保护起来，山东的机会。到位打快，王文涵，这个打手之后落在界内是没有人去防。
又是给到四号位的强攻一条中线。全场比赛结束，山东队以3-0获胜。那这样山东队3-0拿下了整场比赛。那其实比赛到现在 A 组的整个排名在第一阶段就已经差不多决定了，第一名天津，第二名广东，第三名是山东女排，第四名浙江，最后一名是河北。那其实悬念就留在了云南和四川两支队伍啊，他们的一个排名情况。那本场比赛3-0，分别是25-11、25-10和25-14，山东女排是非常轻松的拿下了整场比赛。好的，那本场比赛的转播就到这里，感谢您收看由咪咕视频为您带来的联赛。那在稍后我们将为您带来由四川女排对阵浙江女排的比赛，希望您继续锁定咪咕视频，感谢您的收看。